你只要在韩拍任何一家男生的韩拍店，一定会看到这一件，一定至少都会有一套。我不相信没有。Hello， 大家好，我是阿伦，今天又是穿搭主题啦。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呢，就是韩国男生秋冬流行的五大元素。因为呢，我自己最近呢，就是突然购物欲激增，毕竟冬天嘛，就会想要买衣服，买一些冬装，然后就很认真的逛韩国网拍啊，又看一些韩国的 Instagram 啊，然后发现他们最近就是有非常红的几样单品，我觉得可以好好的来分享。加上我前阵子有去东大门批货。我跟你讲，去东大门真的是流行的指标，你就可以看到哪一个款式呢是最红，哪一个款式呢在门市是最多见的。对，于是我就把它整理出来了，要来分享给大家，顺便穿给大家看。好，如果你对韩国男生最近流行什么，跟韩国最近红什么有兴趣的话，就继续看下去吧。首先第一件呢，我不得不说真的就是皮外套。皮外套最近呢真的是一个大事，因为我们一般如果听到皮外套，印象中会是那种就是很帅的重机骑士啊，然后骑着重机，然后身上是那种很贴身很修身，然后拉链很多，很帅很有个性的那种皮外套。但是大错特错，今年流行的不是这种皮外套，而是这种比较基本款一点点，它其实就跟一般外套没什么两样，就是一样一个拉链，然后呢这边是口袋，口袋它是做这种，就是一般我们在外套会看到的这种，就是手可以伸进去的这一种，然后呢也没有过多的拉链，就是很简约，我直接搭给大家看，直接把它搭起来。那皮质呢，其实本来在秋冬就是非常非常常见的一个元素，那今年会红呢，是因为我真的觉得他们在皮外套上面做了太多太多变化了，就是有些之前可能是放在牛仔外套的元素通通跑到皮外套上了，就譬如像领子这边有多刷毛啊，或是里面是刷毛的，或是像我这种比较基本款比较素一点的都有。那另外呢，我觉得很好看，就是会做成这种比较衬衫式的，很好看，而且也是各色都有，就除了黑色最基本之外呢，白色也有，然后一些比较特殊色也都会出现了。然后我真的觉得如果你今年你外套已经够多，你要买一个皮的衬衫，因为我真的觉得皮衬衫好好看哦，而且有些是灰色，或者像这件是米白色，我都觉得还蛮好看蛮好穿搭的，一穿上去就会蛮有个性的，因为毕竟皮质嘛，就会让人家觉得哎，你是有在穿搭的哦。而且我会这么说之外，是因为我看到有一个很惊人的事实，就是连西装外套也开始有皮的西装外套。因为大家可能知道韩国人就是很夯西装外套这种东西嘛，所以呢什么最夯的元素他们都会把它加上去，今年就是竟然有皮的西装外套，我个人是觉得蛮惊喜的啦，因为之前像我去年或是前年几乎都是没有看到的，那今年就开始流行起来关于皮外套这件事，我自己是觉得哦很好看。而且不止皮外套，像皮裙啊、皮裤啊，甚至靴子都可以看到他们的踪影，而且东西是越来越多，不会像以前就觉得哎好像有一点难找，但今年就是因为皮质是大事的原因嘛，所以哎很好买，今年一定要入手皮质的东西好吗？好啦，再来第二件呢，不得不说，我相信大家应该都知道了，运动套装。运动套装根本就是今年的一个超级冠军，你只要在韩拍任何一家男生的韩拍店，一定会看到这一件，一定会看到一个运动套装，一定至少都会有一套，我不相信没有。就它可能不是这个样式的，但它可能就是大雪T配棉裤，或是可能有一些变化，不过呢都是会这样成套的一个棉的运动套装。不过我觉得他们很厉害的就是，就算是运动套装，他们也可以把它出的就是版型很好看啊，然后有一些小细节啊，或是像是不同的颜色材质的不同，有可能是比较毛料的啊，或是混羊毛的啊，或是灯芯绒的啊，都有。而且我觉得韩国的版型出的帽T啊都很挺欸，就是跟我们平常我自己在买，我觉得哎，真的有差异耶。所以运动套装，如果你是比较安全一点的人呢，我觉得今年可以带一套，记得哦，一定要一套哦，因为他们就是要上衣跟下身是要就是哎连在一起的感觉。好，那再来是第三个，可以看到我头上我最近很常戴的这个吧。
这个小偷帽。这个虽然已经红了一阵子，但我觉得它最近又是更红哎，可能是因为冬天吧，就是大家很习惯在冬天戴帽子。那除了这个小偷帽呢，另外一款像这种中型帽哦，也是红翻天。就是这两款帽子应该是这一两年最红最红的帽款了，我自己觉得。那小偷帽除了反戴呢很好看之外，我觉得正戴也是可以有不同的感觉啦。不过我个人是喜欢反戴，就是比较会有一点俏皮，比较有造型的感觉。那中型帽就是很简单，它就是乖乖把它戴上去，然后这样是不是瞬间就整个含起来。因为我自己太多黑色帽，所以我中型帽是选白色的。不过大家如果想要穿搭就是比较方便比较好搭的话呢，我觉得黑色就很百搭。对，那白色可能就可以配一些比较米啊比较浅色系的，就会整体看起来非常好看。我自己是觉得这两个帽款就是蛮必备的，小偷帽跟这个中型帽是今年我看 Instagram 上面不管男生女生都会有，可能从去年开始就慢慢的红红红红红，然后今年我觉得又在更红了，所以就推荐给大家。好的，再来是第四个，第四个呢就是脏脏的颜色。我上次有在一部影片上面呢讲到脏脏的颜色，就我发现下面留言就很多人听不懂什么叫脏脏的颜色，就觉得好像我在骂他们，但真的不是。今年韩国流行的颜色呢都是这种，就是你有点叫不出来它的名字的那种感觉，就是不是特别饱和。譬如说像第一件，它你说是橘色，可是又有点粉粉的，就是可能有点棕棕的，就是有点很难定义它到底是什么颜色。然后这个米色呢，你会觉得有点灰灰，有点奶油，就是到底是什么色啊？然后这种也是，尤其是大地色系，或是像一些绿色、灰色、蓝色这种，就是很难分辨的颜色。我自己是叫它脏脏的颜色，比较好认。如果有人知道就是它正确的学名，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到底是什么色系？对，今年都是很流行这种，就是比较不饱和，比较就是混杂在两个颜色中间的那种感觉，像是可能是蓝绿色啊，或是橘黄，就是这种卡在中间的颜色。不过今年除了在毛衣上可以看到之外，在大学 T 啊或是一些衬衫啊，几乎所有的颜色呢都是偏这种比较脏脏的颜色。像是刚刚我提到那个运动套装啊，不管是帽 T 裤子，他们都会出那种也是脏脏的颜色，但是都很好看。然后今年的灰色，以往我们可能有想说就只有一个灰，可是今年的灰色可能有浅灰、正灰，然后铁灰，出一大堆灰给你选择，让你觉得怎么都这么像，但是每个颜色又都好好看，就会不小心包色。脏脏的颜色也是今年流行的元素之一。好啦，最后一个元素啦，大家应该自己内心就是有底了吧，就是灯芯绒。这件呢真的是夯到一个不行，这个材质呢几乎应用在所有的单品上，衣服、裤子、包包、帽子全部都可以看到灯芯绒。应该说如果去年最红的是那种毛茸茸外套嘛，那今年最红的就是灯芯绒外套啦，连西装外套也有它的踪影，真的不是我在开玩笑。然后我带来的这一件呢是我自己买的，算是有点衬衫偏外套的感觉，我自己觉得搭起来也都蛮好看，就是我觉得很有季节感，你可能穿上去啊就会有一种温暖的感觉，但是又不会过于温暖，就不会像毛茸茸那么有季节感。灯芯绒感觉秋天、冬天、春天都很合理，毛茸茸可能就是只有冬天，可能就会觉得很温暖很温暖，可是你春天穿好像就觉得你是不是有点太冷，但是灯芯绒就不会。然后它今年夯的程度呢，就是我在东大门批货也是每一家都一定会有灯芯绒的东西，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是还没有拥有灯芯绒材质的任何一件东西的话，今年真的可以买起来。好啦，以上呢就是韩国男生秋冬流行的五大元素推荐给大家。如果大家最近呢就是想购物的时候，我不知道买什么，买什么才对，今年到底流行什么啊，欢迎就是参考这支影片，也欢迎大家在下面留言补充我没有说到就是最近可能很夯啊很流行的东西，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分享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帮我按喜欢并且订阅我频道，顺便追踪我 IG 哦，谢谢大家，拜拜。